公司最近即将推出一款新产品，是一款支援跨平台格斗游戏专用的大摇台。Brook 格斗版及格斗系列产品自2016年发售以来，凭借着可以跨平台、跨世代使用，深受格斗游戏社群以及玩家们的喜爱。其中更被玩家公认的世界最低颜值，被高端玩家列为战无不胜必备利器，更受多位格斗游戏职业电竞选手指定选用。这次新推出专为玩家打造的优质大型摇杆控制器，支援 PS4、PS5、Xbox Series XS、Switch、PC。虽叫大摇台，但体积轻巧，便于携带。重量只有250克，长170公厘，宽90公厘，高48公厘。出厂包含了丰富的配件组，经过一连串仔细的组装检测后，万众瞩目的新产品 Brook Fighter Starburst 即将在各大平台卖场崭露头角。此款产品提供白色、黑色2种颜色供玩家选择，还能够将想要的创作元素刻制到面板上。更多讯息请扫 QR code 到官网参阅。